粽子已经包好了，现在下锅了。我想牵我的手掌，哇，香喷喷的粽子哦，粽子的飘香味估计大家都闻到了。晚一点就出锅了，今天包一锅快很多。我准备走了，甜。杨洋已经到了，他开到那前面去了。我开过去了。肯定啦，你开了那么远，你往后退啊。杨洋已经到了，现在我约了杨洋一起去那边看柑橘，去山里面看哦。走了，我们出发了。对，今天好暖和哈。我先躺下好了。上一次呢不是看了那一个山药柑嘛，虽然说没有就是达到我们预期内的就很遗憾，给大家带来一个坏消息，就是呢没有办法去帮到这一个老板去卖这一个山药柑但是呢有一个好消息要告诉大家，就是这一个山药柑的朋友呢也是同行之间嘛，他们都就是有互相联系嘛，他就介绍他的朋友过来给我们认识，让我们再过来看一下。因为他朋友呢种的这一个柑橘呢是沃柑，沃柑呢很快下个月呢就开始要上市了，也马上要成熟了，所以让我们过来看一下，如果觉得合适的话就推荐给大家。哎呀，你怎么盯着我呀？你要来迎接我吗？试了老板的这个沃柑，测一下甜度，12.2。你口感还是很准的，非常准。对，比我还准。粽子的柑园也蛮大的，这里一路过去都是他们家的哦。然后他说之前他也是买了一部无人机，但是炸得稀巴烂，他说就是前段时间嘛用无人机航拍嘛，他说让我们如果要在这里航拍的话要注意一下，就是小心点，不然很容易炸机哦。这个老板种植的这个场地呢也是跟山药柑那边是一样的，就环境呢都是比较优质比较好。哇，这样拍起来好亮啊。本来就很亮。哦，你就随个景就这。它这个沃柑还蛮大的，现在。别往里面走的。对，再往里面走。都有这么大啊？都有这么大啊。正常树都这么大啊，它还在长呢。嗯。它到完一次起码还长5毫米。5毫米是吧？对。甜度还会再增加。甜度增加好几度呢，它越来越甜的嘛。对。它是越熟越甜嘛。这个你看它还没熟啊，新鲜的。哇，这感觉很漂亮哦。对哦，这里很漂亮哦。垂下来了。嗯，这样一路走过来。没熟。你看，漂亮。还没到时间呢。漂亮。还没到时间呢。对，熟了更黄。哇，硕果累累的感觉。而且它的果漂亮，大个。大个。对，很大个。你看，我们刚刚试了这一个甜度是12以上，已经觉得很甜了。诶，正常他说如果再等个半个月，都是13到14以上，特别甜。果实很好，它这个主要它这个种植的这个方法很好，因为种植的话，这柑园，这个土质一定要养土，它土质养好了，它这个树就长得漂亮，这果子就会甜了。哇，好专业啊！是啊，本来就是啊，我们看了那么多果，确实是每个果农他种植的方法不一样，然后。比较舍得用这一个有机肥的话，它这个果一定好吃。你看多漂亮！哇，一级果，嗯，真的是一级果哈。对，绝对一级果啊，这是。百亩园的定点采购点，对，定点采购点，好不错，这个难怪哦，百亩园都上市到他们家的柑橘这个沃柑哦，你看，超大，关键好吃。感觉有点相见恨晚的感觉哦。爱上了吧，是吧？爱上了，爱上了吧？一眼爱上了，一眼万年。对，一来就舍不得走。就是我就请教一下，就是说，如果我们正常去采摘的时候就这样拔下来，它是不是就会？他们头会带皮嘛，皮上面就滋生细菌嘛。哦，所以我们还是要正常用果剪剪皮，果剪去剪。我这里不给人采摘的哦，采摘在我们的树底。要剪果哦。好，测一下，来摘一个试一下，这个糖度是多少？听到这声音也是很脆啊。脆吧。嗯。
元旦上货绝对没问题，十二度是吧？对吧？到元旦应该十四度，没有十三以上，其实可能就达不到我们那种甜度。十三以上就真的会甜。如果它时间够的话，甜度就会上去了。十四的话就已经是跟那个西瓜的甜度是。对，是的。哇，它后面就是山哦，一大座山，种植环境也特别好哦。我们现在连接这个无人机开始航拍，试一下，放在这中间这里。它这果园航拍起来就很棒了，主要是果园很大。往前抬，对不对？等一下。等，你是想要这样过去吗？刚刚无人机差点炸机哦，哇，好险哦！我们两个人的心脏都差点吓出来了。主要呢是我们刚刚降落的时候哈，就是直接就降落了，但是没想到它降落呢是比较慢的，就来不及让它及时降落。刚好呢就有一部车经过，很飞快，我们也以为这条路呢没什么车嘛，经过嘛，所以呢就很放心让这个无人机降落。没想到一瞬间。就一会那部车呢就飞快的从我们面前经过，所以我们吓到已经完全这个表情都已经失去管理了。所以呢如果有其他朋友要玩这个无人机的话，降落起飞的时候呢千万千万不要在大马路中间，